身，虎年有福气，新年展活力，祝大家虎虎成祥，福气加倍。盘点湖南卫视虎年春晚上最动听的四首歌。湖南卫视虎年春晚好看的节目很多，但最喜欢的还是下面这四首歌的演唱。一，周深，生活总该迎着光亮。深情演唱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现场 live 高音好稳，温柔有力量，唱出了满满的对2022年的期许。干净清澈的歌声，温暖治愈，歌声中充满希望，给我们力量，让我们在未知旅途中无所畏惧，向阳而行，勇往前闯。像一转身，目光就融化掉冰霜，多想一抬头看见你微笑的脸庞，你能够把喜怒哀乐对我讲，一家人心朝着同一个方向，多想一路上包容着温暖的体谅。主歌中浓郁的气声好迷人，副歌中通透的高音很给力，现在的周深已经拥有了音乐巨匠的鬼斧神工。周深的高音也是绝绝子，看他唱高音轻轻松松的样子，就感觉周深太有魅力了。可以说周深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唱出了希望，如此有感染力的舞台你们喜欢吗？期待周深下一个舞台。迎着光亮，希望落后拥抱更多希望。二，张杰，我们都一样。张杰的深情男嗓自带磨砂质感，能让你在温暖的磁场中静静疗伤。张杰这么招人喜欢，那是有原因的，他的歌声就如同冬日里的暖阳，让你流连忘返。即便再沉郁的心情，只要静静听完这首歌，都会豁然开朗。我的梦，你知道我的痛，你知道我们感受都相同，三，蔡徐坤，迷。红酒配电影的即视感，有浓度也有深度，有迷惘也有希望。蔡徐坤对这种微醺而不麻醉的感觉抓得特别到位，听他唱歌绝不是想让你变得颓废，而是想要提醒你学会用更好的维度去思考人生和爱情，当你真正懂了他，便会喜欢上他。四，孙悦，祝你平安等五首歌串烧。突然觉得孙俪唱歌不油腻了，这大概是因为她在经历沧海后，音乐也随之一起升华了。也许孙悦的音乐表达方式本就是给20年后的人准备的，要不然怎么会如今看孙悦跳舞，听孙悦唱歌，反而比当年更喜欢了呢？